我觉得这个东西呢不需要很标准的法棍，因为龙哥帮我备了点法棍，我也弄了法棍，最后是两个完全不同的法棍，不能叫它法棍，因为不是法棍，但是大概法棍的形状就叫 French bread， 看谁赢吧。What up, guys? Welcome to Magpie。所以今天我们要做一个我一直以来比较欣赏的一个北美式意大利餐当中的一个快食 ，meatball sub， 一个肉丸子三明治。这个面包很多人问我怎么翻译，直接翻译是游艇三明治 ，a sub sandwich， 就赛百味嘛，对不对？赛百 sub 就是游艇的意思，但是你是纽约人的话，你会叫他一个英雄 ，a hero。很奇怪，也只有纽约人会这么叫。Anyways， 为什么我很喜欢呢？狮子头嘛，所以我们就做了一个对岸兄弟通过一系列巧合几乎一样格式的一个东西，就是一个大四喜丸子，里边一个酸甜口的酱，淋在某一种碳水上。那不多废话，我们先开始。酷，昨天我已经把料给备完了。通常肉丸子呢是肉的组合，但是你也可以做纯牛肉的。普遍来讲，不是小牛、猪肉、羊肉啊，就是。大概率这些几个红肉的肉泥吧抹在一起，我们做了对比猪肉和牛肉的肉馅，搓磨完了之后呢，我们混合在一起，也配了一些香料，就是橄榄油的底子，里面加了洋葱，给了牛至、茴香籽、鼠尾草、盐、胡椒、蒜粉，挤点干辣椒，然后直接打成个糊糊。这个糊糊里面也包含了蛋清，你也可以用全蛋、牛奶和面包糠。这个糊糊用来干嘛呢？是为了给我们的四喜丸子提供能吸水的一个，你可以理解为是肉的颗粒，算是砖头，然后砖头与砖头之间的泥巴就是我们这个糊糊，它也同时能保水分，就是肉在上温的过程当中，它所摄出来的水分会再一次被这个面包糠吸收，这也是个很好的调料方式，因为你立刻马上把你的粉状东西变成一个流体了，可以直接搅拌到肉当中，这个东西直接放在厨师机里面搅拌到半起不筋吧，对不对？直接团球，我们的肉球是120克一个，我喜欢大方点的肉球，因为别忘了在酱里面突突的时候它会抽抽。呀，酱是个什么酱呢？ Sunday gravy， 意思是什么呢？以往大周日意大利移民过去的一些纽约意大利美国人吧，他们当然会有周日一大早起来去教堂的习惯嘛，对不对？那去教堂之前，奶奶 Nonna 有可能会早起，然后先把备料啊、洋葱啊、蒜啊、香料和番茄啊放在锅里边搅和搅和，让它慢慢突突。从教堂里面出来之后，回家就有东西吃了，叫 Sunday gravy， gravy 就是酱的意思， Sunday。你看，酱料里边很简单，橄榄油的底子，里面加了洋葱和蒜粉，各种香料。通常来讲没有异想料，你就用两三样了嘛，对不对？煸香了之后呢，我会选择往里面倒一点红葡萄酒，收干了之后再放番茄。But that's entirely up to you。哦，对，要是你们实在懒得做的话，这肉丸子也可以在店上买，我已经叫洋洋帮你们备了。肉直接团球，团完了之后呢，你可以用你喜欢的方式上色，你可以在锅里边上色，但是你始终会有那个平面完美的球状，然后你放在锅里边煎一下之后就变成几个平面了。要是你看这个很膈应的话呢，你可以在油炉里边或者烤箱里边去上色，烤箱只会有一个平面，所以这个上色完了之后呢，就可以直接扔到酱里边一起突突了。你可以在炉子上面突突，你也可以把酱和肉丸子混合在一起，然后烤盘里边盖上盖，在烤箱里边慢慢呼一个半小时两个小时之后就会是这个效果。因为你的唯一一个目的其实就是把肉丸子薅熟，然后二呢让酱和肉丸子之间有一个互动。我指的互动无非就是 let them get to know each other， 最通俗那句话意思就是让所有食材之间有一个交易。来，干了，那帮你挖，帮你挖，帮你挖，来来来来，那我喜欢它上色的那个表面的干的脆的感觉。来一口不高山泉，真会配合。面包的面团很简单，它就是个65%含水量的一个面团，各5%的橄榄油，2%的盐，1%的酵母。你可以手揉，你也可以机器揉，看你了。要是你有搅拌机的话呀，你们泄气给面团排气的时候啊，不需要拿手排，你可以直接在机器里边发酵，然后就包个保鲜膜蒙上，对不对？它发完了一倍了之后呢，你可以直接拿那个钩子去泄气，开最低速转一圈结束。因为我需要的不是一个100%直面体，我要的是那种北美超市里面卖的那种假法棍，很蓬松，表皮薄薄一层，不是传统法棍的口感，我需要它酥脆，可中间较干吧。原因是因为这个三明治很汁儿，我需要个能吸收汁儿的东西，要不然就一吃就变成烂泥了，懂了吗？好了，那我们先把面包给准备好，可以吧？所以便利店能买到的劣质面包都可以拿来用，几乎是这个意思。对，很多时候这种东西是不需要你去纠结的，很多人只是喜欢纠结而已。对，有些人觉得，哎呀，我不做好像就缺了点什么，没有完整的仪式感。其实啊，很多时候在做饭上面呢，很多人是本质上就活得没有安全感，所以他们没有明确的指示，就更没有安全感了。反正我觉得在好吃的前提下，尽量给自己发一遍。
嗯哼，是啊。你会喜欢面包和肉丸子均匀一点的吗？还是大部分都是肉？我觉得50-50比较适合我。好正直啊。就好像吃米饭嘛，我一定要有一口比一口菜的。哦，你是那种就是很强迫症的吃饭的德性是吧？明白。东西有时候太重了，太咸了。明白，明白，明白，明白。我通常是喜欢顿顿饭都不一样，就比如说这顿饭以肉为主，下一顿饭以碳水为主，就所有东西都可以过瘾。我比较喜欢玩极端的。哦，那你怎么心情会怎么样？我呀，我愤怒的时候会怎样？愤怒的时候啊，吃糖。吃糖。往死里吃甜的。开心的时候。往死里吃甜的。也是啊，就是伤心的时候，中规中矩的吃甜的，都是甜的啊。那你会白说，就是没有什么情绪的时候，就吃肉吃的多一些。这个面包啊，看你个人习惯的，我是不会把它完全切断，原因是因为我怕它露出来，对不对？这样有东西拖着会有点安全感，吃起来。你会选择把头给切掉，长得美观一点喽。然后刚好我们店里面缺面包糠。这个是我做的蒜黄油，它其实就是常规黄油、橄榄油，里面放了蒜粉和欧芹，非常非常简单。好嘞，好，现在要干嘛？现在要进烤箱里边去烤一下，烤脆它。你用2层铁板，就两个烤盘嘛，这样子我就等于是可以在烤箱里面确保它最终有一个非常脆的面。为什么你有2种面包呢？这个看起来像法棍。对啊，这是法棍呢。因为龙哥帮我备了点法棍，就是高振全知道我今天我要做这个玩意儿的时候呢，高振全说啊，弄点法棍，然后我也弄了法棍，最后是两个完全不同的法棍。我觉得我那种更适合，但是龙哥觉得这种干的更适合，所以就两个都试一试呗，看哪个更适合咯。你的也是法棍吗？不是有品吗？ No 比如说法棍，在美国特别是新奥尔良有另外一种面包叫 French bread， 法国面包，不能叫它法棍，因为不是法棍，但是大概法棍的形状就叫 French bread，所以我做的是 French bread， 龙哥做的是法棍 ish， 他们两个口感完全不一样，这个比较传统一点，梗就一点，松一点，里面的气孔组织很夸张，我那个就扎实一点，更能吸汁儿。做法棍的话，往前翻。All right， cool， 开饭了，可以。行。你们没有人怕芝士吧？没人。好嘞。当然我拿了两个烤盘有点区分对待啊，我这个东西没有龙哥的好吃是不可能的，有点不公平啊。 Beauty Nice， 有点被迷到了。所以你能想象吗？要是你在家里打算这么做的话，面包排起来，肉丸子炖好了，直接抡上去，料一给，突然7-8个人的饭解决了，多帅啊。其实这段时间呢，我也在考虑能不能把所有国外的餐食做一个直接对岸兄弟，这不就是狮子头吗？对吗？灵魂，烤箱能再借我用个几分钟吗？我没烤箱，怎么去融一下这芝士？把酱蒿热了，芝士切小一点，热酱蒿上去，结束。拿火枪也可以。All right， 来来来来来，文儿，帮我松一下烤箱。这有点烫，有点烫，算了。烫啥不烫？一点都不烫。真男人。好了，化一下芝士，等它轻微上个色。结束。然后还有一件事，说到面包和烤箱这个话题啊，你们不用面包也行，没有任何人跟你说这个不能拌饭吃，泡馍也行，你不需要烤箱，你喜欢的碳水就行，结束。嗯，更有理由去买这个产品了。我这个呢刚好可以倒回我这个锅里边，用手持搅拌机匀一下，这样就可以给它一个丝滑一点的口感，到时候要三明治不够汁儿的话呀，同事们可以自己去蘸一蘸，就真的是不舍得洗的那种好吃，你试一试。像不像高汤一样？嗯，是吧？哇，一定要用番茄罐头。对，用新鲜番茄就不是这个味儿了，你需要的就是那个罐头味。哇，我们今天这期好轻松啊。嗯，但其实我喜欢拍这种节目的原因也很简单，我不需要配方，我可以随心所欲的爱怎么放怎么放，因为我对你的承诺嘛，两个，一是你实在懒得不行的话，我会至少想尽办法帮你一把。二，我们这种视频里面所有做的东西都是以往我已经交代给你们过了，只要你再仔细听的话，你已经匹配了所有功能去做所有我做的这些东西，就看你乐意不乐意了，就没有别的借口了。所以在这个前提下呢，我能实事求是跟你说，我在做这些肉丸子的时候啊，面包的时候，一个配方都没有用。
我只会做完了之后看你们表现了，我会尽可能的去量化出来个配方。配方始终应该是被动的，不是主动的，你们记得这一点。初学者是配方主动，你被动，将来我希望是配方被动，你主动，懂了吗？是不是有那么一点点骚？ Boys 开饭喽。小心烫，自己来吧。好不容易从那儿给我偷一个出来，就怕你没饭吃了，老陈。来，淋点汁儿。我不和你客气了啊。不用客气。哇！来来来来来，老陈，来。Yeah, get it, boy. Yeah. 哇，单吃一个都无聊，说真的。拿去吧。Thanks for watching, guys.Take care. I'll see you guys around. 这是个餐厅买的套餐是吧？都吃饭去，快点！别搁那儿，别搁那儿瑟瑟你的三明治了，赶紧吃，放嘴里就行了。